一想到你我就、哭恨别梦久、失去这回那那几节大七在装车的时候要先测试一下它的360啊，测试一下。首先纳智捷大七哦，这里先撬松，然后这里下面有两个螺丝，把它给拆下来，把这里一节一节拆好，放一边，这个撬出来，然后这里有螺丝，把它拆下来，然后这里有螺丝，把它拆下来，拆下来之后直接拖出来。拖出来之后，这里有螺丝，这里也有螺丝，这里也有螺丝，这里也有 CD 机，也要把它给拆出来啊。CD 机也要拆出来啊。插线的时候要注意啊，这个是 CD 机的线，这 CD 机的线，这 CD 机这条线跟这上面显示屏是一样的线，不要插错了啊。这两个线要区分好啊。原车屏如果是黑屏的360就激起不了了啊， CD 机是拆掉的啊，看清楚了啊，它左右转向照样有显示的啊，原车屏插在上面啊，你看这两个线 CD 机的我都转了啊，转了线的啊，就原车屏的直接单独插上而已啊，所以大家先确认好原车正不正，因为它这里下面还有一个系统盒，看到没有，它这个系统盒工作，它这个原车屏，所以说不用原车 CD， 它这下面还有一个系统盒，这个线是 CD 机那里拔出来的啊，直接插那个康线，然后这显示屏是插这个倒车视频的啊，这个是电源线啊，原车的啊，大气啊，这条线是插它的后视，把它插好，电源线，然后康线，这个是康线啊，要把它给插好啊，插上了，USB 线。这条四级天线，然后收音机天线啊，我这边就是在背面啊。装车的时候，这个一定要插上，防滑才有作用啊。